一定要给宝宝吃的。6种辅食蒸糕，孩子爱吃个头蹭蹭长。第1道，这是新手妈妈也能一次成功的米粉蒸糕，只需要鸡蛋和米粉，它的松软程度吃起来就像云朵一样，没牙的宝宝也可以吃。辅食杯里打入2个鸡蛋，加20克米粉，辅食机充分搅打3分钟，打好的状态是这样稠稠的。蒸完沙油，倒入糊糊，震平，盖上盖子，打开排气口，冷水上锅蒸20分钟就可以了。蒸好后倒置脱模，你看它真的超级松软，绵密细腻，入口即化，没牙的宝宝也可以吃。第2道，8个月的宝宝光吃糊糊可不行，手指食物要尽快安排上。这个胡萝卜手指条就很不错，松松软软的，没牙的宝宝有能吃。60克蒸熟的胡萝卜，1个鸡蛋或2个蛋黄，搅打3分钟，加25克低筋面粉，搅拌均匀。蒸碗刷油垫油纸，倒入面糊，盖保鲜膜扎小孔，冷水上锅蒸20分钟就好了。第3道，宝宝长个子的时候，一定要多给他沏西兰花。7、8个月的宝宝就做成这样的蒸糕。50克西兰花焯水，放入辅食机，加1击鸡蛋或2击蛋黄，搅打3分钟以上，加1勺奶粉，20克低筋面粉，搅拌均匀。模具刷油，倒入糊糊，震出气泡，盖保鲜膜扎透气孔，水开上锅蒸15分钟，松软细粒，太好吃啦！第4道，零失败南瓜蒸糕，不用加水蒸一蒸，搅一搅就可以，松软香甜，没牙的宝宝也可以吃。老南瓜上锅蒸熟，40克南瓜，1个鸡蛋，辅食机搅打3分钟，加30克低筋面粉，搅拌均匀至无颗粒，挤入刷油的模具里，水开转中火，再上锅蒸8分钟，出锅脱模开动。第5道，苹果和山药都是对宝宝脾胃特别好的食材，做成7月龄宝宝就能吃的蒸糕，不加面粉也松软香甜，入口即化，没咬宝宝也能吃哦。90克山药，30克苹果，2颗去核红枣，1个鸡蛋或2个蛋黄，辅食机打停3分钟以上，至这种细腻绵密的状态。蒸完沙油，倒入山药苹果糊糊，盖上盖子，打开排气阀，上锅蒸15分钟，炖2分钟即可。第6道，今天我们做蒸糕界的天花板红枣蒸糕，用红枣做蒸糕真的是绝子，不用放糖都很甜，蓬松暄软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按照这个比例做，失败了你来找我。来几颗软和的大枣，去核，枣肉30克，2颗大点的常温鸡蛋，辅食机打泡发，打到糊糊体积增倍，颜色发白的状态。25克低筋面粉，搅拌均匀，玻璃蒸碗，刷点宝宝热炒油，铺1张油纸，挤入糊糊7、8分满，盖上盖子，打开排气阀，冷水上锅蒸20分钟，焖5分钟就好啦。妈妈一定要学会的6种营养辅食，孩子吃了蹭蹭长。第1道，今日辅食南瓜牛肉烩饭，不爱吃饭的宝宝一定要试试，软糯清甜，宝宝很爱吃。定格在这瞬间，我生活你主演，等着你的出现，我对你爱不完。风吹过我的头发，淋个雨我就站在你的头上，迫不及待的波动。第2道，宝宝6个月过后，为什么要常吃牛油果？牛油果可以促进宝宝的大脑发育，怎么做才好吃？大部分妈妈都做错了。半个牛油果切成块，半个苹果切成块，一起放入碗中，加开水浸泡3分钟，去掉牛油果的苦涩味，全部放入辅食机，加1勺高铁米粉，适量温水，搅打细腻，倒入碗中，加几滴核桃油就可以吃了。第3道，下浮有風空，這歌輕輕從懷誰人贈送，似樹高果度，盛夏冰冰凍，甜甜是天空春天放我，甜甜的甜像木下雨風，第4道，天冷了，一定要多安排营养密度高的食物。这个南瓜蒸牛肉一定要安排上，营养满满的，鲜香入味，软烂好咀嚼。新鲜的牛里脊洗净切薄片，加玉米淀粉，1岁以上加制的宝宝蚝油，再加辅食油，一起腌制20分钟。南瓜切片，均匀铺满碗底，再放腌制好的牛肉，上锅蒸35分钟就好了。第5道，给孩子喝白粥了，试试这个山药肉末小米粥，
荤素搭配，新鲜美味，一口下去满满的营养。小米、大米、山药，加适量清水，启动煮粥模式。热末中加入酱油、淀粉、食用油，拌匀腌制10分钟。油肉翻肉末，翻炒变色。加入胡萝卜丁，翻炒均匀，倒入煮好的小米粥，加适量盐和一把生菜碎，搅匀就可以出锅啦。第6道，今天用平底锅给宝贝做了盘蔓越莓牛奶小蛋糕，柔软细腻，加上蔓越莓的酸甜，真的太好吃啦！取2个鸡蛋，蛋清蛋黄分离，蛋黄中加入50克牛奶、40克低筋面粉，化低渍搅拌均匀。蛋清中挤点柠檬汁，加1勺白糖，高速打发，打发至提起有小弯钩即可。取1/3蛋白霜到蛋黄糊中，翻拌均匀，再倒入剩余的蛋白霜中，加点蔓越莓碎，快速翻拌均匀，装入裱花袋。平底锅刷层薄油，小火预热2分钟，挤入面糊，四周淋点水，盖上盖子焖煎3-4分钟，翻个面。再重复操作一次，煎至2面金黄就可以。宝宝超爱吃的6种辅食点心，馋哭隔壁小朋友。第1道，准备西瓜切成小块，放辅食基底，搅打成汁水，过滤出150克西瓜汁，加入150克配方奶、30克玉米淀粉，充分的搅拌均匀。翻匀后全部倒入辅食锅里，开小火慢熬，全程一直搅拌，搅拌到这种浓稠的状态。关火，把糊糊倒入模具里，两面正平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2小时，拿出来切成小块，就可以开吃了。第2道，鸡鸡的豆乳奶盖丸子，大家吃过吗？奶香浓郁，软糯 Q 弹，豆香夹杂着奶香，一口一个，真的太好吃了。锅中加300毫升牛奶，50克玉米淀粉，一起搅拌均匀，小火慢熬，熬至浓稠抱团的样子，揉成光滑面团，取适量揉成小圆球，然后像这样给它串起来，放入盘中，淋上一层孩子爱吃的酸奶，撒上一层熟黄豆粉，就可以开吃了。第3道，口平底锅就能做8月龄宝宝也能吃的舒芙蕾蛋糕，非常的松软又香甜，宝宝特别爱吃。10几岁的大学和我，原不着急，和我扎着闹翻，还喝着爱喝，追逐中的上坡下坡，几分雨过断片曲折，下课灵光想着有先生，难懂不懂。第4道，你只要有糯米粉，就能做出这种好看又好吃的糯米卷，软糯香甜，奶香浓郁，糯叽叽的，一口下去超拉丝哦。准备230克糯米粉，加适量白糖，20克辅食油，250克纯牛奶，搅拌成顺滑细密的面糊，上锅蒸25分钟，出锅拉扯均匀上剂，加火龙果汁，混合均匀拉扯成一个粉色的面团，面垫撒一层椰蓉粉防粘。两面裹上椰蓉后，擀成一个大面片，挤上沙拉酱抹平，再从一端卷起来，整理均匀，再用一根细线切成均匀小段，就可以开吃了。软糯拉丝，太好吃了。第5道，吃剩的橙子都有吧？快来和我一起做这个香甜可口的橙子糕吧！像果冻一样 Q 弹爽口，软糯 Q 弹，酸酸甜甜的，大人小孩都超爱吃。橙子去皮，放入辅食机，搅打成汁，过滤出300克橙汁，加30克玉米淀粉。25克白糖，搅拌均匀，小火慢熬，熬至浓稠，倒入准备的碗中，快速震荡均匀，自然冷却放凉凝固，撒上一层椰蓉粉，就可以开吃了。第6道，又到了吃红薯的季节，把它和山药搭配做成这样的小糕点，香甜绵软，椰香浓郁，大人小孩都很喜欢。把铁棍山药和红薯一起蒸熟，趁热乎把它们分别压成泥，碗中铺上保鲜膜，先铺上一层山药泥，再铺一层红薯泥，最后再铺上一层山药泥，倒扣脱模，给它切成小块，裹上一层椰蓉就可以开吃了。快给孩子安排起来吧。